今天我们来正式进入对威尼斯文艺复兴的讲解。威尼斯文艺复兴的主要艺术形式当然是绘画。威尼斯文艺复兴的绘画呢，统称为威尼斯画派的。怎么样去理解威尼斯画派呢？你可以这样去想象，威尼斯画派绘画风格特点跟佛罗伦萨的或者罗马的文艺复兴的绘画比起来呢，它就好像彩色照片和黑白照片的一种对比。因为我们知道照相技术的发明，它是经过一个天然的从黑白照片到彩色照片的进步的。但是对于威尼斯画派来讲呢，他们似乎没有经历过所谓的黑白照片的年代，是一步到位来到了彩色照片的时期。那么今天我要给你介绍的就是威尼斯画派的创派祖师，叫做乔万尼·贝利尼。这个乔万尼·贝利尼呢，其实是出身于一个艺术世家，他父亲以及他哥哥也都是非常著名的画家，但是以乔万尼·贝利尼的成就为最高，所以我们提到贝利尼呢，一般不说明指的就是乔万尼·贝利尼，他是威尼斯画派的创派祖师。那么贝利尼为什么这么重要呢？为什么他是创派祖师呢？因为在贝利尼的手上，威尼斯画派他确立了威尼斯画派的绘画特点，就不是一般鲜艳的色彩。那么关于威尼斯画派的鲜艳的色彩呢，你主要要记住3个点。第一，就是为什么他们会在色彩上下那么多功夫，这个是源自于威尼斯画派的绘画理念与佛罗伦萨那些正统的文艺复兴画家是有一个截然的不同的。这个例子呢，我曾经在讲波利切利的时候举到过，在这样的情况下同样适用，就是说你小时候啊，一定是有拿水彩笔画画的这样的经历的。通常来说呢，你用水彩笔画画，你去塑造一个形象，或者说一个人物形象，或者说一个什么建筑物形象，你通常会有2种办法。一种呢，是你先用黑色的或者深色的水彩笔把这个人物或者建筑物的这个形象勾勒出来，先把这个形画出来之后，再往里面填颜色。那这样的一种观点呢，你明显是更加注重形状，颜色相对来说是次要的。但是呢，还有另外一种方法，就是说实际上这些事物上的线条本身它是不存在的，你会看到这些所谓的线条，只不过是因为有不同的颜色的过渡，它这个交界面会让你产生一种有线条的这种错觉。所以说呢，另外一种更加直接的绘画方法是不用管线条，直接用彩色的水彩笔把这个形象勾勒出来，就是直接上颜色。那么这2种不同的绘画方式就恰好代表了佛罗伦萨画派和威尼斯画派的对绘画这件事的不同的理解。也就是说，佛罗伦萨画派是前者，它是更加注重形状，认为形状是第一位的。因为人眼看到一个事物，它之所以是西瓜，不是苹果，是因为它有西瓜的形状和纹理，没有苹果的形状跟纹理，所以形先于色。但是威尼斯画派的理念是完全不一样，威尼斯画派认为我看到的直接就是颜色，所以色是先于形的。所以说这是一个本质上2派对绘画是怎么回事，或者说对观察物体是怎么回事的这个认知的不同。就是同一个事物，2派人看到都是不同的面，所以说为什么威尼斯画派注重颜色，就是来自于这个点。比方说我在图文区给你准备了2张画，分别是拉斐尔画的圣母与圣子以及贝利尼画的圣母与圣子。我们可以发现，你如果把这2幅图变成黑白照片的话，把它的这个色彩去掉，你就会发现拉斐尔的这个圣母比贝利尼的圣母不知道高到哪里去了。贝利尼的圣母呢，手的大小也不对，圣子的身材比例也不对，更有甚者，贝利尼的画中放了一个梨，导致整幅画的重心非常不稳。但是如果我们把颜色调回来，你就会发现其实贝利尼的这幅画能够更加快速地吸引到你的注意力。为什么？因为贝利尼的画当中，圣母穿了一件蓝色的斗篷，这个蓝色非常的鲜艳，可以一下抓住你的眼球，所以这2幅画你就可以充分体现出2个不同画派的画家，他们的侧重面是完全不一样的，一个重形，一个重色。这是第一点，就是理念的不同。第二，是因为威尼斯的商业地位、客观条件非常允许这帮威尼斯的画家去追求更丰富的颜色。之前我们说过了，因为它是港口，而很多鲜艳的颜色的原料是来自于很多很珍贵的矿石的。比方说我们刚才看的贝利尼这幅圣母子画像当中斗篷的蓝色，这个蓝色在当时是最贵的颜色，它是必须从一种叫做青金石的珍贵矿石当中研磨产生。这种石头欧洲没有，阿富汗产的特别多，而且同等重量的青金石要比黄金还要贵。所以说你去看，凡是佛罗伦萨也好，尼德兰也罢，很少出现这样特别鲜艳的蓝色，但是在贝利尼的画中却可以如此奢侈的去使用这种颜色。所以客观条件上
贸易港的这个地位啊，让威尼斯在颜料的采购方面它的成本非常低，也非常便宜，所以画得起。这里有另外一幅画可以证明这个观点，就是说贝利尼啊曾经为当时威尼斯共和国的总督，就是类似于总统这样的角色，画了一张肖像。你会发现尼德兰也好，佛罗伦萨也罢，那个时候大部分人画肖像都是拿一个黑色的背景，但是只有贝利尼这张总督肖像是纯蓝色的背景，所以懂的人看到这幅画的感觉完全就是用钞票堆出来的。那这个就是第二个，因为客观条件允许。那另外一个观点看这个问题就是说，并不是佛罗伦萨也好，尼德兰的这些人他不愿意用鲜艳的颜色，而是客观条件不允许，所以逼得他们只能在形上面下更大的功夫。这个道理也非常简单啊。你说在黑白照片的年代的摄影师，你要把这个照片拍好，更重要的就是所谓的构图、拍摄的角度，及你比方说被拍摄的人物所摆的姿势。这是第二点，就是客观条件允许他用这么鲜艳的颜色。第三，这个也非常重要，就是跟威尼斯是一个东西方文化交汇的地点，就是非常有关系的。说到这儿呢，我们就不得不说一下，在威尼斯的东方，也就是以前的这个东罗马帝国，或者说拜占庭帝国这个地方的绘画是怎么样一回事。拜占庭帝国呢，我们长话短说，它的特点是这样的，就是说拜占庭帝国是在东正教统治下的这样的一个教会的环境。那么东正教呢，对圣经中神圣的形象，比方说耶稣的形象，比方说圣母的形象，它是有非常严格的要求的。也就是说，你不能凭你的主观的认识去创作耶稣的形象或者圣母的形象。对于拜占庭的艺术家来说，这些形象都已经定好了，那你唯一能够去发挥的创作空间就是去调节颜色。这个感觉就跟幼儿园小朋友经常会画那种填色画一样，就是说给到你一张纸，这张纸上面已经给你用黑线把这个形状全部都勾好了，你要做的只是用不同的颜色去丰富这张画一样。那拜占庭艺术差不多就是处于这样的一个情况，所以说他们的维度，他们的能耐全都放到了色彩这样的一个表达维度上。由于威尼斯是一个东西方文化的交汇口，所以这样一种极为重色彩，或者说只能注重色彩的这样的一种创作理念呢，就会对威尼斯绘画有一个非常深远的影响。那我们在昨天的画中也看到的，就是说威尼斯全世界各地的人都到这个地方来进行学术交流啊，做生意啊等等，所以说这是一个此消彼长的道理，就是说在形的这个方面被束缚了，那么在色的这方面它就一定是要去昌盛，是要去发展的。所以说呢，通过这几个点啊，我们能够获得一些启示，就是说当你去看一件艺术作品的时候，或者看一个风格一个流派的艺术作品的时候，有时候你会发现这个流派的艺术会存在一些缺陷或者说不足。那这个时候你可能要停下来想一想，这真的是这个门派的不足吗？很有可能并不是这一派的艺术家这方面不擅长，而是因为他们的追求并不在这个方向，并不在这个领域。我们不应该用一种单一的标准去衡量所有的艺术，一定要知道艺术是有重点的。所以啊，当你以后去欣赏一幅画的时候，哪怕你发现了这幅画当中的一些缺陷，很有可能并不是这个画家的技法不行，只不过是他对绘画艺术的认知和你心目中认为的是不一样的。那这集的小贴士就是呢，就让我来告诉你啊，为什么威尼斯画派当中的这些蓝色会那么的鲜艳，甚至鲜艳到了有点影响整幅画的构图的程度。这个呢，并不是因为当时的这个艺术家特别愿意白现这种蓝色，而恰恰是因为这种蓝色质量太好了，经过这么多年，其他颜色都褪色了，这个蓝色呢，褪色的程度比较慢，可见它为什么这么贵啊，它质量特别好啊，能够如此持久的保持鲜艳。所以说呢，你经常会看到很多威尼斯画派的画，尤其是贝利尼的画作，这幅画的特点就是这一块蓝那块蓝是由一块一块的蓝色组成的。所以说呢，下次啊，你如果看到一幅画，它没有给你留下很深的印象，但是唯一的印象是这一块蓝那一块蓝的话，那很有可能就是贝利尼的作品。所以最后呢，我想请你来谈一谈，在这集当中呢，我们提出了两个对绘画的认知，分别就是对形的看重以及对色彩的看重。那么你觉得作为一幅绘画来说，到底是形重要还是色彩重要？欢迎你在留言区留言，我们来进行一些讨论。